新竹宝山嫩白出山轨道黄铜，里面多的工业时代，同样在民国60、70年间下开始引来一模发展。宝山乡新上社区发展协会19年前决定要这个来种甘蔗。20年来，唔但只有后生人返回家乡，每代人头摆有提种甘蔗嘅老农民抢下来种。人家现在呢，复耕面积已经有6公顷咧，同时唔但抢做1级嘅耕种。很多2级、3级产业研发黄铜相关商品，还个有限旅游体验，带动当地嘅产业。韩国难得的是，社区屯产业中发落嘅，赚到嘅钱又会两上，如系拿来照顾社区嘅老人家。伊哋希望产业复兴，想嘅后生人回家乡，社区嘅总比如是的安乐过日的。82歲嘅吳尚賢雖然做到具體嘅，行起到廿嘅甘蔗園都好，唔過一條安辣，未徛定腳頭，都嘅產出，動用時咩都嘅治理，再個種到專業嘅甘蔗。也是社區嘅成種啊，社區講看到我冇喺睇嚟哦，是買到種嚟嘅成種，因為這個態度上當中。像花兩3分天呢嗱。新年前起始，吳尚賢同新上社區發展協會在嗰度種甘蔗，就會希望愛不同嘅故鄉寶山在個批到同鄉里。我做是加工啊，安尼客家人哦，是安個種那啲評選上來，就是南部下暗地就出來做下，像佢哋。佢做一同係冇乜小意思，自家做自家賣啊，當我賣啊。愛寶山在個畢業到梧桐鄉面嘅起地用房，95年起始，佢同蘇沙旗協會理事長嘅阿妹又開始上會在個嚟種甘蔗，認真喺世界下，佢就到甘蔗園態，幾種見上幾多幾都係東南條標題。小时候我们这边全部都是大概都甘蔗田，然后民国67年的时候开始慢慢就逐渐越来越少，啊，所以说呢，我们那时候就想，他们因为科学园区的关系嘛，啊，所以说呢，那个产业都那个年轻人都去外面工作啦，大家都不愿意去种植甘蔗。唔希望昆定甘蔗產業就安尼無體，利用房同對海南島加多台灣隊嘅朋友黃連峰老爺按從嘅擔頭接下來。以前最早的時候就是甘蔗啊，那甘蔗剛好我們這邊有一座百年糖廠，然後我們就說，我們是不是可以透過這個基礎下，然後我們去做一個發展，社區有個特色的產業啊。這個，因為他們現在因為人力的關係，所以說現在糖廠都是用大部分都是用那還原的方式去做糖。然後我們現在想說，我們做一個市場區隔的話，我們就說，好，那我們就決定以甘蔗為出發點。因為我們寶山鄉呢是最早期的時候是一個黑人的故鄉，甘蔗呢整片莊園的話都是甘蔗園。對，後來時代的一個演變以後，慢慢的，那個是一個夕陽的產業沒落了，沒有人想要種甘蔗了，所以呢，我們社區人員動員起來，就共識想要把這個昔日的這個產業再把它復耕，然後把它發展起來。不過頭下馬冇本錢又冇熱，加到花一到時間，去講到社區嘅老工種業現來做，係希望會有後生人來耕業，按呢嘅挑戰色彩動態。辛苦跟困難是一定有的，因為畢竟我們是從1級要種這個開始，要種這個原料開始，因為他回到農村，因為不管我們還是年輕人或者是老一輩的做農困難就來自於因為我們要種，而且種呢有時候天氣，然後看天吃飯，因為甘蔗的成長過程，它要經歷1年的時間才可以收割。假如說遇到颱風天啊，整個甘蔗園就會歪下去了，或者是下雨天，然後雨量過大，那甘蔗甜度又降少了，所以就變成我們今年收成又會減少了。講到老工種業，很多有見地方來種甘蔗，在嗰度由天二推進到故鄉來聽種。
加到太快化嘅10年研究，總算啲前年終成功嘅，還成啲甘蔗三小班，也還有10個嘅班員。所以现在甘蔗班成立了，班员也有了，而且我们有第2代也出来了。所以我们现在有的气作并地的话，是1年比1年活化农地增加2公顷。前年是那个2公顷，去年4公顷，今年是6公顷，对，1年比1年增加。同所屬嘅老甘蔗做下來，啲三小班當中，30公升爺爺齊用成係寶山嘅菜天兒。前年佢對澳洲打工度假轉嚟台灣過後，就決定愛嚟種甘蔗。虽然澳洲跟我们台湾不一样，但是我在澳洲我看到的是农业是可以很多的年轻人在做，然后它是一个很大的产业。对，那我觉得就是虽然国外的土地比较大，但是我们在台湾我们一样，只要有心，一样是有办法让農業變成是可以生活下去的行業。為甘蔗嘅產業做得長長久久，前重要嘅就係土地，故所三小班堅持唔用農藥。因為農藥對環境的破壞很大，那我們復興這個種植甘蔗的原因，就是希望能夠活化土地。那如果我們再噴灑農藥，那就是破壞了一些生態，那對土地的之後的影響也是很大。甘蔗種下來過後，持用成未會同一條阿伯講，鄉下來老記細槍處理過，大幫安內未來學也條老人家種甘蔗嘅優良同經驗。在這個社區得到很多，不管是就是和居民的一些情感啊，或者是就是長輩們教我們的他們一些傳統的像是農業的經驗，或者甚至是人生的經驗，就其實在這邊就是我覺得收穫非常多。本一個後生人將來種到甘蔗也好，種到其他一個農作物，種到嚟做個類啊，一啲耕種嘢就沒落嚟啦，長差都很要嚟農作物好少先啊。今年喺地下時候，就慢慢的農工業都會下慢好了吼，會超轉農業來，後生人啦。如果退休冇做咧，轉你不下耕田啊，牧年牧嘅，做沙雞，做嚟種甘蔗，你沙雞，他家有些多。種下來嘅甘蔗都歸同期寫到青青，曾高用機器同期講出水，沙丁就做得來做各種各樣嘅產品。其中沙期每次間研發，會用嚟煮湯，就係將會換特久，沙可能產生會不啱嘅變氣氣案。因為我們是自然農法耕種，然後就是說採取就是說氣作，就是說無毒栽培，然後收割回來的話還要甘蔗洗澡，然後放到我們的那個3連4的白鐵鍋裡面去熬煮它。重點就是我們要恆溫，就是105到110度，讓它水分蒸發2個小時就可以把這個糖做好了。而且我們糖吃起來它有甘蔗的味道，那泡的時候就甘蔗汁，對，它完全保留它甘蔗的礦物質，看它元素在裡面，沒有破壞。今日有新聞報道講，烏通當中變氣氣案係講鐵果果，強拍會開熱崩壓。烏通嘅飲茶受到異態嘅影響，不過新上沙期冇受到乜嘅影響。因為我們也是做黑糖啊，當然是大家都會想到，所以這個會不會你們也是一樣有這種東西啊？所以說呢，我們就因為我們有檢驗報告了，我就直接交給消費者，說我們的是沒有這些東西的。他們原則上是因為溫度的關係，所以說在溫度超過多少度的時候，他們就會自然的會產生這種物質，只是量多量少的問題。烏通當中全無加乜嘅家庭溫，沙期每本民眾去到現場實際體驗。南瓜的話會比較用南瓜肉去打的那種。
為到為梧桐嘅產業有更加多嘅發展，黃定峰等按多嘅沙琪媽媽啲做下都好，做出一隻梧桐饅頭。而為同時就保衛梧桐咬下去，還會寫出來。條下馬政府更加下梧桐嘅產量含拉，還會同寶山同重業貨，也下加到老自家做嘅梧桐加入目前用嘅料，推出各種嘅新口味，一天還會做甘蔗雞嘅餅。所以我們的黑糖它是做出來的點心，包括吐司啊或麵包啊或者是饅頭啊，它是翠綠色的，是甘蔗汁的顏色，它不是黑糖的顏色，所以它很特別，而且它吃起來它是有甘蔗的味道在裡面的。研發產品按呢沙琪嘅新出名，同上季在個前頭路來做嘅條媽媽以為工作機會。一方面係啊，用可以因為我先人呢，底下讀大學啊，哈，這樣子就多一份讓先生可以分擔一點家計啊，也還不錯。然後來了比，他這邊也蠻多新住民啊，還有老人家啊，感覺大家相處都很融洽。沒有後生人知道沙琪按呢做同好，就來做沙琪協會嘅經理人。社區也是希望可以透過休耕地的活化，然後創造一些就業機會。那有就業機會，年輕人才願意回來。那回來之後有就業機會，那產業是不是就可以帶動？有帶動的話，那就實質的收益嘛。那有了這些收益，我們才可以回歸到社區去做社區最大的願景，就是希望可以做老人關懷跟在地老化這一塊。寶山鄉人口細走當道，年事65歲以上嘅老人家就佔喺全鄉人口嘅14.2%。為到為確實做到老人家採體老體，協會同村道嘅錢拿出為兩省來搭車沙琪，為照顧亞條老人家。因為呢，我們已經把這個產業已經復工了快10年了，所以呢，我們是有品牌，建立品牌跟口碑，再把這個產業把它活化起來了。甚至我們還有回饋做這個老人照顧的部分，所以年輕人回來這邊不用擔心這一輩子好沒有事情好做，也不用擔心說後半輩子要怎麼辦。因為我們從年輕就可以來這個活化這個產業，然後又有自己的保障跟經濟來源收入。當晚年的時候，又可以照顧到我們的長者，或者是我們可以投入做這個社福照顧員也可以。特早說，線上沙琪度紅嘅農林學習中心就貼片鬧熱，老人家上課嘅上課，運動嘅運動，人家一見，按呢之就有好閒客安心去做投入。他給了倆，就是變得身體沒變輕吼，因為給當日早晨固定吃了倆俾做運動，然後就過得很充實。因為我當日來上班，我又當日看到幾樣人是同方式嘛，啊看到幾安快樂，我咪同快樂。早上做運動啊，吼，做運動大家身體同健康，大家用不來身體冇幾種啊，你啊見做喲，見開大家先幾種，又有交朋友，又可以又做得幾種啊，吼，大家來講來又講又笑啊，讓大家過得同快樂，日過同吉。線上沙琪發展協會老甘蔗嘅鄉里，在個帶到沙琪度紅，唔但將老人家傾向鄉下，家動鄉心，還成功上嘅後生人轉來家鄉，在個同甘蔗產業發展起來。對一級生產、二級加工到3級嘅採體生產、採體賣，體驗不同一條。產業發展起來過後，要希望老農村沙琪轉移做沙比企業。按呢度採體為做乜嘅，就行下有心又有力。